钱都给你，连我挣的钱，我所有的东西你随便花，你想花买衣服随便，我不在乎钱啊。昔日的千万富豪大爷来相亲，看到美女大姐，豪言把自己的钱全都给她。来相亲的大哥今年58，退休金3600，身边的朋友们都在脱单，而大哥却在积极的脱发。58岁的年龄整得和85的一样，别看人长得一般，大哥曾经是个千万富豪。我原来一直做生意呢。顺利的话，就那时候一年的利润大概能有多少钱？5年，这是4000-5000万吧。好家伙，一年5-6000万，人不可貌相。大哥你是真棒。为什么说是曾经的千万富豪呢？做生意那肯定有赚有亏，就大哥这5-6000万，眨眨眼就亏进去了，钱没了，忙也没了，连老婆都跑了。那时候我媳妇儿也说让我回去，咋的你得回来，反正你就回来。回来他不那么事儿，做不做不做就要离了。我用啥呀？他说不用啥。我说你要有人也行，你跟我说。他没人，问也说不来，反正就离了，让你签字去签呗。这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眼看都快奔60了，也不想奋斗了，只想找个老婆好好的过日子。那大哥想找个什么样的老伴呢？赶紧行呗，长相无所谓吧，反正你自己瞅眼缘对就行了。干净利索，看着顺眼，这不就说的是家住不远的张大妈吗？乍一看家里收拾的确实挺利索，那窗户给擦得油光锃亮的，比大嘴的钱包还干净。红娘马上带着大哥来到大姐的家了，自己来就来吧，还带上妹妹过来长长眼。谁知道刚进屋，大哥就不乐意了。这个是原来被是平的，现在被子他收下来，咱们要来就坐这儿了，懂不懂？你说一般人谁能这样？那正常来了，懂不懂？不尊重我们。原来是大哥感觉自己来了以后，大妈把床被给收拾起来的行为对自己有点不尊重，这是嫌咱埋汰还是咋的？给大哥气得直不想给大妈搭腔。咱俩要在一起就得登记结婚，这种想法。对，是就是能就是想过到老的道上。对，有这张纸，对，有张纸，心里边吧踏实。对，心里说话你不能对，你别大姐要登记，你同不同意？登呗，行。能保证吗？就你挣这工资，以后就开销啥的，你都给你，都给你，我。不知道的还以为大哥把声带拉家里了呢，全程都是由妹妹这个助听器来帮忙说话，三不说两不说的，大妈都有点烦了。我这受不了，就是他这一举一动就表现的实在是让我太不可心了。将来以后有个大事小事上的，多少家庭都得点小事吧，就是拿不起来的那种。哪有你这样的，来相亲一句话不给说，你在这表演哑剧呢，还撇着个大嘴给谁看？大妈实在是受不了了，直接结束了今天的相亲。因为我总感觉好像我俩的性格总像是有点差距，是咱做个朋友吧，再见。好好，哎，请来的快去的也快，告别了这位大妈，红娘又给联系了另一位选手，月入3000块的周大姐。为啥我看着这发型这么揪心呢？那头发卷得和小泰迪一样，比起头发，前两任老公更让她揪心。前夫他就性格不好，说白了就是有点家暴那种，一来脾气了就没深没浅的，头发都薅过就一个大死柳子，眼睛也都给你打青的。第一任老公家暴直接上手，硬是给大姐打离了。第二任对家庭不管不问，分逼不正就是玩，给大姐伤的心都快碎了。不知道这回大哥能不能安抚下大姐受伤的心灵。谁知道刚见面，大哥给变了个人一样。钱都给你，连我挣的钱我所有的东西你随便花，你想花买衣服随便，我不在乎钱啊。昔日的千万富豪大爷来相亲，看到美女大姐，豪言把自己的钱都给你。吃呀，吃，我看他在吃东西。吃吧，姐，有点那个心血糖吧。谢谢啊，那你赶紧吃点。不是，现在今天还行。可以吃糖，那有糖。我有，我包里有，包里有，我都吃。对，大哥，你整的有点太近了啊！你把这头这样。不扒了，不扒了。十把来，十把。这我吃这个，那个你来。上一段相亲大哥连个屁都不舍得放，这回相亲大哥的嘴就没闲下来过，又是嘘寒问暖，又是扒香蕉的，恨不得把自己为数不多的头发都给大姐。看着大哥这么实诚，大姐主动交了一下底。我那个是做美发的，在一个卧室做工作室了。我尝试第二家我开的什么发廊。你啊，嗯，天哪，你还开发廊。那对
你咋没跟你说？我86年的时候复原，我83年复原的时候86年开的。我剃头、烫头啥都会啊。女士的头发不会吗？会啊。这不说不要紧，仔细一聊，俩人还是同行。大哥洗剪吹就没有不会的。你看给大妈崇拜的那小眼神里面全是光，要是再跟你说说大哥赚好几千万的过往，你不得激动的跳起来。反正我是真的一分劳保没有。不用，我和你啥也不用，你放心就行了。你有没有都无所谓，就我伺候你一辈子。没呛着吧？就只要你我有个事情，哎，就负责到底。对对对对，钱都给你，连我挣的钱，我所有的东西你随便花，啊，你自己安排，你想花买衣服随便，我不在乎钱啊，我想跟你好好过，真心的，我对你指定好。说的我心好暖呢。别说大妈心动了，大嘴听了这段话都恨不得要嫁给大哥。这糖衣炮弹哪个女人能抗得住？如果你感觉说两句话就完了，那你就太小看大哥了。你要有担当，要有责任心。咋的了？就是毛，一根毛、一根毛也不行。哎呀，大哥，你今天也大哥不一样了啊！看到没有，一根毛都不行，这才是爱一个人该有的态度。俩人最后牵手成功，也祝愿这一对能够长长久久。点个赞，关注一波，天天带你看老年人有趣的相亲。这个二婚好，三婚好，两人走一起不容易。在人格上要互相尊重，精神上要互相欣赏，生活上要互相关心。坚决反对同床异梦，见异思迁。互相猜疑，文化大爷来相亲，说起话来那是斑马的脑袋，头头是道。那漂亮大妈最终能否被他征服？今天来相亲的是来自吉林市的江大呀，江学燕，70岁，离异，退休金4000元。一进屋，红娘就被一样东西吸引住了，就是普通电子琴。2018年的3月16号到现在，每周学一周学一次，学了一年，然后后来都也自己在家务啊，完剩下时间自己练，这自己练，主要自己练。原来江大爷喜欢弹电子琴，经过几年的连学带悟，如今江大爷已经会弹将近100首曲子了。另外，江大爷还是一个居家好男人，基本没有什么不良嗜好。你看，我不抽烟，不喝酒，不打麻将，不跳舞，不玩汽车。他把自己所有的精力都投入到弹电子琴这件事情上了。我们还有一个成立一个班，就是那个电子琴的一个专门有一个群，完我是班长啊，没啥事，夏天的时候出去那个玩去。除了班长这个职务以外，在居民楼里他还有另外一个职务。我这个楼还是楼长，走连肉水吧，家里有啥事啥的哈，我还是热心肠人。热心肠啊！你看我这工具，这一下工具这好几千，都我自己买的。安个拍完照了，转个眼了，安电灯啥的，都来上我在这借来的，基本都帮忙。看得出江大爷是一个实在的人，不仅在生活中如此，在以前的工作中他更是如此。一块砖，领导定就是1.85毛，我去讲价就讲的1.8毛。1.5亿，买1000万砖就是50000块钱。这样里说，我这5亿完全可以揣到我里边，咱不扯那事儿。江大爷退休前在中铁九局工作，管了半辈子的物资材料，这明明是一个最有油水的差事，但江大爷却从来没有昧着良心做过一件错事，因为在他的心中始终有这样一条标准：你记住，人不能吃碗边饭，碗边饭吃不饱。你心不舒服，睡觉都不舒服。提起工作，江大爷的心里满满的都是富足感和自豪感，可唯独这婚姻生活却始终有些不尽人意。他俩还是在这个感情上没有感情，他就对我们家人吧特别不好。早在1996年，江大爷就和老伴儿离了婚。这些年经人介绍，他也处过几个对象，但却没有一个让他满意的人。那如今的江大爷再找，想找个啥样的伴呢？这人咋的，就是咋那么说，你怎么得这差不多少的，剩其他条件都是那都无所谓了。看来江大爷对演员这一关格外的看重，其他条件差不多就行。根据江大爷的要求，红娘给他物色到一位合适的大妈。刘淑琴，65岁，离异，月收入4400元。我现在就是打份工，我给那个跟前北站派出所做饭呢。那人多不多呀？中午一般都是12-13个，完晚上一顿做2顿饭。刘大妈在退休后又找了一份工作，之所以这么大年纪了还在打工，一方面是为了打发时间，另一方面也是为了帮助儿子分担一些生活上的压力。因为这些年她始终对儿子心存愧疚。儿子16离的，26年了，他呢挺自私的，对家庭不负责任。
不跟你吵，也不跟你闹，有用事儿啥，就是冷战。前夫是一个性格内向的人，遇到问题不擅长解决，而是喜欢冷战。这举动给刘大妈留下了很大的心理阴影。最长时间我俩40多天没说话，那时候都是1米5的床，脸上背靠背睡觉。你要一干啥的话，不跟你说话，晚上睡觉翻身抬起来那么砸床都。翻个身都能把床砸出个动静，看来这前夫也是个狠人。虽然已经离婚了这么多年，但直到现在一提起这段往事，刘大妈的心里依然是充满了委屈和疑惑。你是对这个婚姻是有点失望了是不是？就好像太就是伤心了，就寻思你说从小夫妻就为了孩子，就为这个家，怎么就能把家过散了呢？离婚后这些年，刘大妈始终没有再找伴，直到最近发生了一件事情，才让她改变了想法。这要不是说这3年疫情吧，没寻思找。这3年我哥才比我大2岁，属羊的。完了，这不有得血栓了，吞咽功能也不好。完，现在吃饭都得打碎了，都不能说话。完，我一寻思，这一个人老了也不行。看到哥哥生病时一个人无助的样子，刘大妈第一次动了再找个老伴的念头。对于未来的老伴，她有着明确的标准和要求，想找一个咱这说身体健康的，性格能合得来，主要是能性格能合得来，能那个情投意合，能相互陪伴后半生的。了解了刘大妈的要求后，红娘决定马上安排她和江大爷见个面。直到今天刘大妈要来，江大爷还特意用手机做了一个滚动欢迎屏。那手机太逗了，这个太用心了，这仪式感呢满满的呀，叔。二人一见面，刘大妈的形象首先把江大爷震惊到了。瞅的人挺利索的，还行，比我想象好。我这想象中吧，哈，70来岁，60、65、66了，像老太太似的。瞅他还不像。而刘大妈对江大爷也很满意，还行。还可以，你瞅着气质了，各方面的还可以，个头的那个形体啥的都可以。二人坐下后，江大爷首先开始介绍起自己的情况。我姓江，退休以前在中天酒局物资工作，物资设备，身体现在比较健康。刚体检完，没啥毛病。刚体检完，在那表咋的呢？挺好的，完全正常。刘大妈找老伴最在意的就是对方的身体健康。当了解了江大爷的身体状况后，刘大妈表现得非常开心。没有不良嗜好，抽烟、喝酒、打麻将、跳舞这都不会。听了江大爷的这些优点，刘大妈更加的兴奋，竟当面提出一个要求。如果他们那个团里要是有适合我的，我背着我也能参加，跳那个集体的舞了，走个模特了。这些事儿哈，就是你的业余爱好，我没说呢。只要是我是同意，你同意，那这些事儿你不用操心，不用管。啊，都给你安排明白利索的。刘大妈的这个要求立马被江大爷安排的妥妥的。接下来到了刘大妈的表现时间。这有事我烙的饼。好。看做这个东坡肉，做好不？东坡肉挺好，有食欲。我做红烧肉做的好。挺好。此时二人可谓是越唠越投机，他们似乎都在对方的身上看到了对未来日子的希望。眼看二人的好事将近，此时江大爷却突然谈起了最敏感的经济问题。那二人还会像刚才那么合拍吗？钱的事儿，把工资往上一起一放，爱买啥买啥。平常买东西300-500的，你这权利你就该买啥买啥，不会商量。你说今天咱得买个大东西，再买个好几千块钱东西，俩人商量商量。江大爷的这个表达可谓是敞亮，但刘大妈此时却提出了一个要求。儿子吧，就咱就说，从哪有这个孙子，儿媳妇就没上班了。反正我这讲话了，我手宽住了呢，我就给他点儿。那对于刘大妈的这个要求，江大爷又是咋想的呢？那给呗，给就给点儿，人还谁家都有孩子。我都不介意。看来二人关于经济方面的问题又一次在彼此的包容和理解下完美通关。接下来江大爷发表了一段堪称经典的讲话。这个2婚好3婚好，两人走一起不容易，有这么几个原则，叫急要急不要。第一个，在人格上要互相尊重，精神上要互相欣赏，生活上要互相关心，经济上要公开透明，困难上要互相帮助，快乐时候一起分享，坚决反对同床异梦，见异思迁。
互相猜疑。江大爷这一段精彩的发言，再一次彻底征服了刘大妈的心。还是当领导的真能说呀，讲话条条是那个啥呀，说话中不中听。我喜欢这样的性格，就我反正八要三不要，那日子肯定能过好，没啥问题。此时两人的内心已经是毫无悬念，他们都认定彼此就是自己要找的那个人。最后二人互留了联系方式，相亲宣告成功。好了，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如果有觉得大爷大妈比较合适的，请在留言区送上你们的祝福，咱们下期再见。要是俩人走在一起呢，我不会卡问这一丢，我密码我可以告诉你，我都不管。今天来相亲的大爷真不一般啊，一上来就主动说上交工资卡。大爷你这也太主动了吧，一上来就先把自己的底掀了，你是嫌自己钱太多或者工资太高啊，还是对大妈太满意想要用钱来吸引大妈的注意啊？经济本来就是老年相亲的硬核，你先把工资卡上交了，大妈就算有点想法，听到这样的好事很怕都没有任何想法了，就想着拿工资卡了。老年相亲就是这么奇葩。今天来相亲的大爷叫于大爷，64岁，丧偶，退休金3400元，无住房。这个大爷可真不一般啊，没住房就住在旅店里，真也是让人无语啊。难道没房子住不能租个房子吗？住旅店那还真让人觉得太临时性了，这真不是长久之计啊。谈起大爷以前的生活情况，大爷是在学校后勤部工作，只有农村有房子，而且农村的房子也因为老伴生病，为了给老伴治病把农村的房子也卖了，倾家荡产给老伴治病，但也没能挽回老伴的生命。老伴走了，自己也退休了，学校宿舍也不能住了，唯一的女儿也嫁到了黑龙江，虽然女儿接她过去住，但自己又住不习惯，不愿意待在女儿家，所以只能回来先住旅店。大爷为什么不租房子住呢？大爷可比一般人想法不同啊，大爷觉得找到老伴后说走就能走，而租房子不好交房租啊，如果一下子找到了老伴，那交的房租就不打水漂了吗？大爷你对这找老伴也想得太简单了，老伴说找就能找到吗？是找老伴需要双方同意，不是买什么物品你说可以就可以的，而且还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命呢。缘分是天注定的，大爷算是个干净利索之人，喜欢把自己和家收拾得干净利索，也会洗衣做饭，应该是个会生活的实干人。大爷现在住在旅店里，就一门心思的找老伴，他的相亲要求是我得找有房的，找个老伴完了往他那去，工资卡往他那交，把密码我也告诉他，你领你咋支配我不管，我一天我吃喝这些我啥不管，我烟酒都不动，玩啥都不好，年龄上50、60都行，心眼好使，长得我得随大溜就行。没啥太高高的要求。这大爷确实急切找老伴啊，就临时住在旅店里，等着找到老伴搬去老伴家住，当然也不白住，主动上交工资卡，而且自己也没别的爱好，除了有地方睡觉有饭吃就可以了。这大爷的相亲要求除了对方有房子和能接受他没房子这点高要求外，别的都好说啊。当然大爷还有个毛病，那就是自己有点耳背，必须要带助听器，否则耳朵听起来不方便。对于大爷的着急相亲，旅店老伴娘也是十分支持，虽然大爷住得越久对他收入愈好，但老板娘觉得大爷为人实在，是个很绅士的人，很不错，但一个人住在旅店里却让人很心酸，一个人孤孤单单，经常窝在小房子里不出门。老板娘希望大爷快点找到老伴，能够有个温暖的家。根据大爷的情况，红娘找到了今天的大妈。今天来相亲的大妈叫刘大妈，61岁，丧偶，无退休金，有住房。大妈的儿子儿媳在外打工，大妈就带着孙子一起生活，因为大妈没有工作，所以一直也是打工，当过保洁、保姆，干过护工，也是生活的能手。谈起大妈的以往生活情况，大妈是农村出身的，因为自己不喜欢干农活也不会干农活，就年轻时就绝不嫁到农村，立志找个城里的有工作的老公。不过也终于实现了自己的愿望，终于找了个在城里有稳定工作的老公。本来夫妻恩爱，有孩子后一家三口也生活得很幸福，但好景不长，丈夫38岁时就脑血栓，大妈一直精心照料丈夫26年，虽然要照顾生病的丈夫，但丈夫在家就在，有家就有依靠，有家就不孤单。可后面丈夫还是走了，大妈的精神支柱就塌了，但日子还得继续啊，所以大妈还是决定再找一个一起过后半生。她的相亲要求是我想找一个有责任心的哈，能不嫌弃我带着孙子因为孙子呢也不影响啥，他也不吃你不喝你的上学就走了，待待3、4年就上大学了也离开就这样式的，有个稳定的收入，身体好就行。我的想法就是，男士要是没有房子那样式的，
可以上我这儿来，那不孩子上学呀，你也不能带着孙子上人家家去，是不是？爸妈倒是想真心实意找个伴，不知今天来相亲的大爷是否合适他。红娘觉得大爷的条件与大妈的符合，所以决定带着大爷大妈见个面。红娘为了提高大爷的相亲成功率，先带着大爷把助听器换了电池，把耳位问题处理好，再带着大爷去大妈家。大爷为了提高自己的好印象，先就在超市买了点水果。这大爷也是很看重这次相亲的，毕竟自己还住在旅店里，就等着相亲能成功，给自己找个家呢。大爷来到大妈家，两人刚见面，彼此第一印象都不错。也挺实在的，确实挺实在的，也是正经过日人呢。第一印象挺好的。挺好的，从那面相啊，挺老实的，挺诚实的呀。良好的开端是成功的一半啊，第一印象好，后面就好说话多了。大妈热情招待大爷，大爷主动交代自己耳背的事。大爷，你也太实诚了，才开始就把自己的毛病搬出来。你带着助听器又不影响你交流，你是生怕别人不知道你耳背吗？不过还好，大妈不介意。不介意吗？多问几遍呗，是不是？那知道咱们知道他有这个毛病了，他有时说一遍两遍听不清的，再问问他呗，是不是？你不像不知道，他不告诉咱们那是不行，是不是？这他告诉咱们了，我就不记这些。因为自己已过世的丈夫病了26年都没嫌弃，这耳背是小毛病，完全可以接受。大爷听到大妈对他耳背可以接受，就来了句很雷人的话：“我这寻思能俩人能指定差不多，我俩。”把大妈都雷得哈哈大笑起来。大爷，你这也太雷人了吧，你也太自信了吧，能接受你耳背就能接受你这个人，那不一定啊。其实我觉得老年人耳背反而是好病，听不到心不烦，耳根更清净，说不定心态更平和，幸福指数更高。当然这是大爷自己对大妈满意，所以就脱口而出，他同样也希望大妈对他满意，所以大爷又主动介绍自己的情况，主动上交工资卡。我在那个警察学校退休的，今年64的。工资是3400多块钱。要是俩人都在一起呢，我工资卡往你那一交，我密码我可以告诉你，我都不管。这大爷真是不按套路出牌啊，一上来就要主动交工资卡。不过这也是大爷对大妈满意的表现，看上了大妈，那就倾尽所有来讨好吧，这样大妈满意了，那他的目的也就达到了，想要快速有个家的目标也就能实现了。这大爷确实是实在人，也是个简单的人，可能一直在学校里工作，脑子里没有那么多弯弯绕绕吧。其实跟这样的人生活，只要想得开，幸福指数会更高。大妈对大爷这样说很高兴，毕竟大妈自己没工资，有人主动交工资给他，他肯定高兴啊。后面大妈知道大爷住旅店没房子，大妈更高兴，可以直接住在他那里。没房子上大姐家来呗。两个人身体好，彼此相互到老。毕竟自己要带孙子，如果找了老伴，总不能带着孙子到别人家去住，那多不方便啊！而且也怕影响孙子的学习。所有大爷没房子，这样更好。大爷对大妈满意，大妈对大爷也很满意。后面大妈谈到自己跟孙子一起住，如果成了大爷住过来，会不会介意？大爷不介意。那我不介意那事儿，我不介意，那不得。你不觉得孩子闹腾吗？他不闹，闹个啥呀？那一个俩我都不小伙子，我不介意那事儿，不介意那事儿。一个还俩还在跟前闹哄，有点意思，管俩大人，你说是不是啊？大爷觉得有个小孩在身边更热闹，这大爷太想有个家了。大妈对这点很满意，因为大爷住在旅店，只能在外面吃饭。所有大妈觉得还是给大爷做顿好吃的，两个人就一起做饭。等到饭做好了，大妈的孙子也回来了，所以一家人坐下来一起吃饭。大爷很激动，终于感觉到家的味道了。大妈还要红娘给他和大爷拍段视频，大妈要把自己的幸福发给姐妹看。俩人啊，都互相包容一点啊。往后的日子还有最起码还得有20-30年呢，是不是啊？你一定要好好对待，好好对待大姐呀。对，这两个人都是互相的，都是互相的，互相包容的。如此两个人相亲成功，你们觉得他们能成吗？这期到此结束，欢迎大家留言。演员一般呢，哎呦，白个也不矮，那哪儿一般呢？那咱本身也不是不敢的那么挑剔呢。别都俩都是胖子。画面中这位大爷是相亲界的老人，这次他被一位漂亮大妈相中，但大妈微胖的身材却招来大爷的不满，可没想到最后却遭到大妈的反杀。
陈福，71岁，丧偶，退休金1400元，拥有3处房产。陈大爷是我们熟悉的老嘉宾了，他平时生活简单，性格随和，晚年的他就想找个老伴儿和他一起去威海生活。上次相亲他成功牵手了一位大妈，但没处多久就因为性格原因分手了。对于再找老伴儿，陈大爷的标准也非常简单，找一个没啥负担，眼有眼缘，身体好就行。自从陈大爷上次的节目播出之后，有好几位大妈都相中了善良朴实的陈大爷。下面这位宋阿姨就是其中的一位，宋风梅，67岁，丧偶，月收入4800元。那天在电视上看到陈大爷的节目，陈大爷的一段话深深地打动了宋大妈的心。你看他说的，我有钱，虽然我工资低一点，但是我找老伴我就有足够的钱去养的，我哪哪有房产，如果你要实在不愿意去，在长春买个房子也可以。那我就觉得他这一点嘛特别可靠，就是这段话让宋大妈怦然心动，这才鼓足勇气报了名。听说有人相中了自己，陈大爷的心里也非常高兴。一大早他就在妹妹的陪同下来到了宋大妈的家。听说陈大爷今天要来，宋大妈从一大早就开始忙活。哎呀，这大虾呀，这个我知道，自己家弄的做的香肠是吧？啊，对，啊，这炖的鱼都炖好了呀，姨，都炖好了。这鸡鸭鱼肉，宋大妈准备的样样都全。看着如此热情好客的宋大妈，陈大爷却给出这样的评价：演员一般呢。哎，又白，个儿又不矮，那哪儿一般呢？那咱本身也不是，咋能那么挑剔呢？别都俩都是胖子。原来是宋大妈微胖的身材没能达到陈大爷的标准，看到陈大爷如此挑剔，红娘都感到有些诧异。但紧接着陈大爷却说出了其中的缘由。原来有人给我介绍一个，我们俩处了多半年，他给我立的一个标杆没离婚。他我不找他倒，我找就绝对是比你得高于你，次于你的我不接受这口气啊。对，原来陈大爷没相中宋大妈，竟是因为在他的心中有一个大大的梦想，他一定要娶一个样样都超过前女友的大妈作为新娘。可没想到的是，这边的宋大妈也从陈大爷的身上挑出了毛病。从哪儿瞅出来的呢？虽然陈大爷的个人卫生不太过关，但宋大妈并不介意，因为她有信心能把陈大爷伺候得干干净净。看着宋大妈精心准备的一桌饭菜，此时的陈大爷也不好再说什么，他决定和宋大妈坐下来边吃边聊。还没等大家动筷，宋大妈就迫不及待地表达起对陈大爷的好感。在电视里看印象挺好的，我觉得挺踏实的，我就觉得你吧，就在电视的时候是个特别踏实的人。如果要是说的能在一起，那指定是白头到老了。面对踏实的陈大爷，宋大妈甘愿向这个男人托付终生。听着宋大妈诚恳的表达，陈大爷也说出了自己的想法。我寻思，我要是去找一个老伴，我的工资和他的工资是搁到一起的，另外我的积蓄也是咱俩。一听陈大爷说要把工资放在一起，宋大妈显得有些犯难，因为她的退休金全都被安排出去了。我就因为我上班有一份工资，我就把我那份工资吧安排得满满的，买的保险嘛，又买的那个大病医疗。原来宋大妈为了将来自己生病不拖累儿女，所以她把自己所有的退休金都用来买了保险。这3年都得买下大的多少钱？一年交3万4。一年3万4，3年就得10来万呢。3年10万。一听宋大妈高达10万的大病保险金，陈大爷表示严重的不赞成。我现在我顺便我可以搁银行，我直接拿现钱，我这回收我不也照样7%-8%报吗？我非得指他那玩意儿。显然陈大爷的观念还比较守旧，对于保险这类东西他根本就不能接受。我就对保险就我太不信任他们了。听了陈大爷强硬而执拗的态度，刚才还对他好感度极高的宋大妈此时在心理上却发生了很大的变化。你看他挺硬的，人家买的保险跟你也没有任何关系，我用了要你钱买，他如果这么执着，就他行我也不行了。面对在观念上和自己格格不入的陈大爷，宋大妈悄悄打起了退堂鼓，可没想到这却正入陈大爷的下怀。假如说这个人你特别相中，是不是也能？可能就那我就得妥协了。能妥协，能妥协。最后二人的相亲以失败告终。好了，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老铁，你觉得二人的相亲没成功可不可惜？欢迎留言讨论，咱们下期再见。我找着拖延到不。
不可能在床上躺一个礼拜。一个礼拜。给我饿的，门儿这饭家里也满了，东西就给我跟前有几个鸡蛋煮了，要不一口气都吃。今天来相亲的大爷真不一般啊，是情感太丰富还是太脆弱啊？一个大男人说自己一个人独居就哭起了鼻子，真不是一个一般的男人啊。今天来相亲的大妈叫韩大妈，58岁，汉偶，工资1800元。大妈以前是自己做生意的，没有退休金，但有2套房，一套房用来住，一套房用来养老。丈夫去世的早，差不多20年了，现在孩子长大了，自己也老了，也想找个伴一起过后半生。她的相亲要求也实在。哎呀，内心好呗，主要内心好，长样那家的过去就行啊。那别内心好，不分彼此你我，别穿心眼互相。要穿心眼过来，就后半生就没什么意义了。房子大小还有要求呗？房子大小都行。有居住地方行，关键是人好，房子大小无所谓，只要有地方住就行。大妈你太实诚了。今天来相亲的大爷叫徐大爷，58岁，离异，有住房，有工作，不过是上夜班。年轻时大爷做过好多工作，自己还当过老板，不过后面遭遇挫折，亏了，后面只能到处打工赚钱。前妻一天也突然离开了，一直没回来，大爷一直找也没找到人。没办法，时间长了，大爷只能起诉离婚。自己一个人独居过了几年，身体好的时候没事，自己生病的时候特别难受，无人照顾，自己一个人特别孤单寂寞，孤苦无依。孩子也大了，自己年龄也大了，就想找个老伴过后半生。他的相亲要求人品好的呗，长相啥方面有啥要求啊？长相还是其次，主要是家庭没什么多烂的。家庭没多烂，没多烂的。长相啥都是送，家庭没多烂的。就是说孩子没结婚呢，再说我这个就墙上泼，我连灯带袍子爬出来是这样。我再找一个，他带个孩子去，再也没结婚，我再哪我有点感动。咱们家孩子是结婚了，结婚了。两人刚见面，彼此感觉都还可以。长相行。就形象啊，个儿啊啥的都可以，都是外貌协会的，出口就是长相，个儿都可以。大爷怕大妈对他上夜班的事介意，所以先把自己上夜班的事说出来，谁知大妈能接受。本来还不是退休年龄，工作时间肯定要听安排，大爷对此很满意，心情一好，马上就大开了话匣子。所以大爷又说起自己的情况，说自己现在除了每个月工资，还有过年有奖金，同时自己还有个危房有点补助，以后退休了还有退休金。大爷很实在，不会吹牛，夸大自己的经济能力，对此大妈很有好感，毕竟实在的男人更可靠，所以大妈对大爷的好感倍增。该挣多些就挣多些，从来他不是吹胡的，你看说话唠嗑挺。引得大妈也想唠嗑，唠着唠着就聊到兴趣爱好上。大妈就喜欢散散步，溜溜烂，看看热闹，既不跳舞也不打牌，大爷就喜欢这样的，因为大爷也不喜欢跳舞打牌，两个人真是兴趣爱好相同啊，找到了相同的兴趣爱好，看来两个人比较合适，眼看两个人就能走到一起了。谁知大爷提出自己有抽烟的习惯，这是大妈可接受不了，因为大妈闻不得烟味。就吸烟的问题，大爷虽说戒不了，但可以在大妈闻不到的地方抽。就是说要是在一起出场了，你上外头抽烟，我就可以拿烟就上外头抽去呗。所以说有时候可能是因为时间，就是抽时间长，有可能自脚不自脚就把烟拿出来，拿了就想抽，那你就提醒一下，你上外头抽两口去，那就可以，就拿烟就上外头抽两口去，这也不用拿。大爷做出让步，只能尽量少抽或在外面抽。一个大男人没别的爱好，而且还不是自己买烟抽，能够做到这一步已经很不错了。大妈虽然不喜欢烟味，但看大爷能做出让步，而且是大爷唯一的爱好，也只能适当做出让步。少量也行吧，这玩意再俩人处了，他要觉得我发现抽烟，你互相处的那啥，他就记了，不能记了，少抽点。最后各自做出让步，彼此先了解了解，你觉得他们能走在一起吗？这期到此结束，欢迎大家留言点赞。普信老大爷竟想就想要找这女，他不一定，他再大他不一定活过我。眼前这个奇葩大爷就是今天的男嘉宾金德全，应了他的姓，这老金可还真是个隐藏富豪，都拿到手的7万。完了这还有我房产大，房产2亩地，那个承包田搁这里头还得占，我还得占40万。大地还有2亩多大田，不10万有，我还隔还有存款，完了还有过渡费呢，我养老一月要3000，我这有湿地，就差不点不到4000块钱。
老金很自信，找个比自己小的，不就是手到擒来的事？我跟你说那啥，很好找。嗯，为什么要找个比自己小的呢？老金是这样说的，老金是真的敢说。我不找四十大的，我找能找四十大的吗？58、57，照你快小10岁呢。哎呀，那他也老得快，那女的那老得多快呀？你瞅啊，好快哟、哦！我好喜欢。算命的不讲话，我得93岁活到93呢。你年轻的，你干点啥？刷刷的，你要老。这不都那完了吗？那么句句扎着广大女性的心，感情不像找媳妇，倒像是找了老妈的呀。不知道节目组是怎么想的，一见面就想结婚，这是啥火箭速度？我是就找领证，不能今儿个到哪儿干啥去？您大概我不是也不是那个家庭。这位淳朴的网红姐姐看着比老金年轻了不止一星半点，有房能养老，现在就是希望能有个伴，到时候互相关心就行了。想有勇气去找个伴儿，找个伴儿吧，互相有个关心，就是说像包括头疼脑热了或者是啥，自己一个人吃饭太不香了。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如果相处合适，处个多长时间一定得个领证，不考虑结婚的相亲都是耍流氓，这也是正常要求，理解理解。不领证或者是怎么样，我就觉得是没付出真心，不安全，走这一步就走到底。于是领着王姐一见面，见到老金的一瞬间气氛凝固。叔叔，我看你挺紧张的。那你都不跟阿姨打个招呼啊？旁边的红娘尽量缓解尴尬，也问了问两人眼睛咋样。瞅没经过发现不是我的菜。他那个不好不好。王姐看老金第一眼就觉得太埋汰，而老金却觉得王姐的不好。接下来的聊天更是两条道上跑的车，各不相干，仿佛不在一个频道上。王姐赶紧拉回主题。没听懂。我这就是现在人就啥样都不有，啥样都有吗？不是这么样，咱别跑题。那就是说唠正题，就是说啥样都有，是慢慢你相处的时候那事儿是、啊。但老金的奇葩脑回路依旧在一直转弯，老年相亲到底有多奇葩？上来就问。功能怎么样？你怎么样？哎呦我的妈胎！哎呦我的妈胎！王姐很无奈，看来没有共同话题了，只能静静听着老金唠嗑。只怕是王姐早就在心里想，咋还不结束呢？水平和质量都不是不同步，性格和脾气不是我想要的。我觉得他是一个急躁的人。老金的一句"啥时候到我家"更是惊呆众人。都发展的这么快了吗？多长时间能到我家来？啊，这个问题问的太早了。问题。而老金直来直往的性子，让王姐对他意外的改观。是挺真诚的，说的挺直接，挺简单的个人。其实这样事儿的吧，就多少让我有一点点的意，对，有一点点的稍稍能感动点儿。还真的是一波5、6、7、8折，给点面子。老金可更敢说了，就能这样的问题也能问出口。你怎么样？哎呦我的妈胎！哎呦我的妈胎！想干什么？妈呀，这么大尺度的话，节目还能播吗？王姐顿时哑口无言。正常，人就搁镜头前面了嘛。对老金出现的一丁点好感破灭，明明只想先好好相处来的，咋就跟要结婚一样？这车速有点快呀，就太直接了，有点尴尬，接受不下去那种，就太冒犯了。王姐可受不了了，凉凉是肯定的了。这么下头的举动你有见过吗？咱们要找年轻，就我比你大10岁，有点接受不了，我真接受不了。你给我送死，你说我能背走，我给谁？话说老牛想嫩草是社会常态，其实老家却也不例外，放着年轻力壮的大小伙子，谁喜欢那块抽巴了的老头子啊？当然找小的是要看你的经济实力的，不过能有大妈这勇气说出来的还真不多见。接到大妈的相亲诉求后，红娘就火速赶到了见面地点，远远望去就看到了一个位格那尽情摇摆的老太太。哎妈，这身打扮挺出奇啊。目标人群有点多，快看看哪个是王姨，还有跳舞的呢，不会跳舞的是吧？
没有向我挥手啊。哎，哪个是王姨？是不是你啊？哎，王富香王姨。哎呀，我刚才远远的就看到有一个跳舞的阿姨，我说会不会是阿姨呢？原来真是。大妈这身打扮挺得劲的哈，彩虹色系都没你身上悬，尤其是这大墨镜，真是帅呆了，酷毙了，简直无法言喻了。可大妈说了，咱不仅心态年轻，会打扮，内核也相当强大，让我来纱布擦屁股露一手。还会吊环呢，阿姨，你太厉害了。哎呀，这个一般不都是男士操作的吗，阿姨？你看看啊，哎，你看，给我查点。好，我给你查查。哎呀，往后点你。哎哎，好，阿姨啊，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三二、三三。哦，太厉害了，我的个苍天呐，这也太生猛了吧，就这劲头，夏天家里都不用装风扇了，你在上头旋转，我在下头乘凉，电都省了。展示完吊环，大妈又抡起了鞭子。哇，哎呀，真厉害，都会，左右手都会。哎，哎呀，太厉害了，阿姨。哎妈，这妥妥的美少女战士啊，就怕鞭子一水，老伴更不好找了，不听话的时候来一鞭子，那不得见神仙了啊。王大妈今年61岁了，退休金每月2400块，有个小房，没有儿女，跟母亲相依为命。别看条件一般般，大妈找老伴的要求可不低，因为牙口不行，老太太想吃嫩草。其实我说心里话啊，你们别笑我，其实我喜欢早小的，因为我知道我的寿命肯定是长，我们家基因都长，我爸我妈都90多，所以我就害怕，我就想找个小的。将来你给我伺候死我不就。我说是不是，我有劳保医保，我是市医保，我要有病我不用他掏钱，就我找谁都不用，我自己就足够了。真是神仙放屁，不同凡响啊，人家养儿防老，你是找老伴防老啊。好在红娘手里的资源多，直接给大妈找来了比她小10多岁的关大哥。因为家庭条件不好，大哥从没结过婚，没房没车没劳保，现在靠做护工维持生计，每月4500元。看人家成家，我那可羡慕了，是不是？俩人一起，出来进去的是吧？多好，有人关心呐，有人爱呀，对不对？你现在就是你人再好，就是我比如说再好，你也没有不良嗜好，你去爱谁去？就是起码我经济条件、硬件条件没有啊。就现在来讲，是你攒点钱这一年。但是你硬件条件没有，现在没有车没有楼，农村是有房有地，但是谁能回农村呢？谁能上农村呢？虽然条件一般，但大哥对未来的婚姻生活还是非常渴望的，于是便找到了红娘。没想到这红娘还挺会搞事情。能看着不？看着了。咋样？不是问他个儿还行。咋走累了还是咋？这还有腿有点那啥？没累。这哪是走累了啊，这是给吓腿软了吧。看着大妈一步步朝自己走来，大哥懵了，这是给我找了个妈妈呀。看着了就看不清脸。哎呀，这是昨天在电话里边稍稍 沟通了那么一下，一下。那我姓王。全名呢？王富香。我姓关，这关没有呀。一见面，大妈看着年轻力壮的大哥，那眼就挪不开了，乐得嘴角都快跟耳根子无缝对接了。还没等大哥反应过来，大妈就进入了刨根问底模式。你家什么地方的？辽源的。啊，辽源的。你为啥没结过婚呢？我家困呢，原先家农村的。也结过一次。不是，就是没结过，同居两年。完了，那为啥？他也是长春的。是啊，为啥没
结，后来你俩分手了呢？啊，他妈不让他跟我了，我家啊、嗯，这么回事啊？那你现在干啥呢？做护工，在这儿做护理老人。啊，嗯，爷给你多少钱？4500。啊，你在那供吃供住啊？对。那你家里有没有房子地的了？我老家农村有，有房有地。啊，有房有地。一开始咱就知道他没有，他不是农村的嘛。完，嗯，我寻思可以，我寻思，嗯，咱们要找年轻的，不就得，就得两下将就。听起来好像还委屈了你似的。为了成功把大哥拿下，大妈也是豁出去了，上来就外套脱了，说啥也要展示下自己的傲慢身姿。我身高1.62米吧，我体重110。啊，我这就脸盘比较。显得胖啊！你看我身上，不那么胖，嗯，是，嗯，就是一点赘肉都没有。你腰都比我腰细，那个那倒没有你腰细，腰细我没有肚子，不像妈妈说的，嗯，肚子多大没，肚子瘪瘪的，身材挺好。另外你挺阳光的，心态也挺好。哎呀。听到大哥对自己的赞美，大妈乐坏了，看来有戏啊！随后便开门见山，说出了自己的真实年龄。就我比你大十岁，那就，啊，嗯，对，嗯，我第一眼也对你印象，嗯，挺老实，啊，就是瞅你那样是个老实人，啊，嗯。一听这话，可把大哥给吓坏了，这是要认定我了吗？咱可没有认干妈的想法，于是赶紧把红娘给拉到了一边。我祝福他吧，就祝福他。就是俺俩做朋友可以，嗯，做朋友可以。年龄这块我过不了。年龄这块还觉得太大了。对。你之前你不说想找年龄大的吗？是，但年龄大吧，就是大太多了吧，又有点接受不了，就心里不平衡。那你最大的就是能接受比你大的范围是？也就3岁吧。3岁。嗯，3岁可以。嗯。可不是吗？大个2-3岁还能接受，10多岁就太过分了哈！一听大哥没瞧上自己，大妈不高兴了，这是不识好歹啊！我跟你说，真的，他要真跟我，真的是他是福气。你就觉得他要错过你挺可惜的，是不是？真的，这叫他去找去吧。我说心话，你给我送死了，你说我能背走，我给谁？我说实话，我啥也没有。你快拉倒吧，余生很短，人家没必要为了你那40平的小房子把自己的下半生搭进去。不在乎你没有房子。是，他这些的事的都不在乎，但是我觉得还得找一个自己喜欢的挺重要。人这一生就这一次，对不对？挺重要的，谁要能找到你也是很后半生也能幸福。行，你也能遇到就是属于你的幸福。行，那没问题。嗯，这都不用说客套话。啊，当朋友也可以嘛，这不也挺好？对嘛，这不就是什么啊？做个朋友多条路。对对对对，祝你以后幸福。行，祝你也幸福。最后，大妈的梦终于醒了。好了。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如果你也喜欢小迪分享的视频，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长按点赞3秒钟，我们评论区见。